心，日夜作息備候選未有停，每天充斥腦裏盡是虛名，作繭自困，快樂笑聲怎可聽？心慌意亂，未會想通，只怕失去心性。命運是走不脫，困住在原地，溺愛物欲，不懂放棄，苦苦去原地，拋開苦惱，全力去心思，交易藏心裏，讓我高飛，尋回自我，無欲也無求。當人生虛空失靠倚，迷失恐慌，仿若失理智，我盡管去試，道理凌亂似沒什意思，想人生豐足不靠倚，渡化萬心開我心智，釋出苦惱妄思，私心阻止折磨遲疑，願我憑道教再高飛振翅，願我憑道教再加添壯志。